大家好，今天的主题我们要讲的是您要成为工具人。我们是 MBO 顾问组织台湾总部，我们在全世界发展的就是无疆界组织，都是由独立的法人团体组成，严格地说就是微型企业与财团法人基金会。微型企业的任务就是协助 MBO 基金会组成专家委员会，举办论坛，让各国的政府派社区姐妹市的人到台湾来参加 MBO 基金会举办的论坛。做法是首先安排工具人。什么是工具人？工具人如何定义？棒球队有一种特别的队员，内野及外野都能守备的选手，称之为工具人。我们 MBO 顾问组织称呼自己为工具人，是为了善循环公盘而努力执行有价公益，而将挣得的利益转入公积金，然后将公积金再投资到可投资的人身上，这个人也会是工具人。所以我们有个术语 S 等于 I， 储备您的诚意，储备您的能力与信用，就会有人投资您。为什么要当工具人？当工具人可以帮助更多的人，让这个世界更好。工具人可以建立良好的社会福利制度，也可以学习知识经济。我们一起为人家解决问题，也就是一种服务。服务的理由是您是一个愿意服务别人、帮助他人的工具人。所以这是伯乐与千里马间的互赖互信，得到利益的都是大众，自然您也有份。接下来说明的是当工具人的步骤。一、与 MBO 顾问组织撰写意向书 LOI， 备忘录 MOU， 再做协议书法院公证。二、缴交顾问费，台湾人一生一次交1万元。三、签约过的工具人才可以参加辅导社区姐妹市工作以及账户认证。四、正式成为 B 型企业负责人，并开始服务及国际谈判的行动学习。再来是工具人的工作。工具人要执行的就是联系其他工具人，寻找能成为工具人的人与帮助他人解决问题，以一个找到3个工具人的模式，开始向外发展组织，先组20位工具人，再由20位工具人发展到400位工具人。我们可以说，因为上帝不能照顾到每一个人，所以由母亲这个角色来照顾孩子平安成长。然而各社区都需要完善的福利制度，于是规划工具人就像母亲这个角色来进行辅导，最终的目的就是要将各社区的福利制度完整地建立起来。工具人要慎选社区的执行人，工具人是担任特殊任务的衔接。工具人的任务重点都放在结盟社区姐妹市的布置，就是在社区内挑选适合担任执行的工具人。请大家记住， MBO 顾问就是工具人，是该社区的顾问。
众人之事，各有其专家委员，各重建工程需待 MBO 顾问组织认证。各地来的大企业或单位都必须了解到顾问费确认后，才会有你们社区的重建工程下来。但是你们社区的那位执行长工具人是谁呢？工具人专为台湾与外国双边的6到8万人的社区姐妹市服务，需要不断地将国外社区的 B 型企业负责人带来台湾，同时设立代表处，接收知识能量，并教之以如何进行福利措施的孵化与培训，使他们回到自己社区里，按照台湾的指示来进行。台湾永远保持3000多万人的常驻代表处，并经常回去换来另外一批来台湾接受孵化培训。来台湾这个能量中心，由台湾 MBO 顾问把知识能量给社区姐妹市的 B 型企业负责人。因此，为了成就姐妹市完善的福利制度，您要成为工具人。我是李依婷，欢迎大家加入知识经济大盘善循环有价公益行列，我们欢迎您。